我也不愿意啊，我也是没办法，这出国的机会要是抓不住，没准我这辈子都是个撸子。人家不还没定呢吗？再说，怎么再说呀？再等，孩子大了就做不掉了。我们这点钱，根本就不够养孩子的。狗屁！来，媳妇儿，不着急啊，慢点，来来来，来。几个月呢？五个月。我这明天就生了，是个元旦宝宝。大姐。真有福气！哎呀，你们这不也快了吗？我看未必。嗯，是，这也是我的孩子。因为我只为自己呀，我绝对不能让我孩子吃苦受难。你这是无理搅三分！哎，大兄弟，你可不能这么跟大妹子说话啊！我跟你说，咱怀孕呢，心情最重要了。哎，你高兴，你肚子里的孩子呢，他就高兴。大姐，你是不知道，我爱人呢。哎妈！咋的了这是？喂，有人吗？哎，稍等稍等，维修工已经过去了，请您耐心等一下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媳妇不怕啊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哎呀，你看，你看他动呢。哎呀，你看他小脚，他小脚踹我呢。你看这好玩不？我跟你说，这孩子脚可有劲儿了，将来国足啊，肯定有他一个。哎呀妈，拉倒吧，咱儿子那脚可没那么臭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咋了，媳妇儿？哎，老公，快、啊、快唱唱！哎哎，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，红红的小脸温暖我的心窝，听说我生命的、这孩子。一听他爸唱歌就不闹腾了，回头你可得准备几首歌，我跟你说。好点了吧？哎呀，咋了媳妇儿？哎呀，这次有点不一样。生了吧？我不能生啊，我得生元旦宝宝呢。憋住啊，一定憋住啊！不行，我怕我憋不住了。大家，你不能脾气那么急呀、大家，坐这，媳妇儿。唱歌。哎呀，唱歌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？哎呀！快换一首！唱啥呀？快想！哎，大哥，大妹子，帮忙唱首歌吧！啊！我家这孩子爱热闹，搁家的时候都是爷爷奶奶一起帮着唱，人越多越管用啊！帮他唱。可是我不会唱你那个呀！不是你客气啥？你会唱啥唱个啥？啊！帮忙唱一个。祝你生日快乐！不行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不是，大哥，这首歌就算了吧，你别一会儿把家孩子再给唱出来，换一首啊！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绿草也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也为我变得蔚蓝。换一首！换啥呀，媳妇儿？这一整，啥都忘了，都不会唱了。我得，妈！睡吧，布娃娃，睡吧，小宝贝，快快闭上眼，好好睡一睡。这个行。你会梦见花园里。这首歌行。一朵红玫瑰，一朵红玫瑰，你会梦见花园里，睡吧，布娃娃，睡吧，小宝贝。快闭上眼，好好睡一睡，你会梦。
一朵红玫瑰，一朵红玫瑰。大妹子，你咋哭了呢？哎，电梯好了，媳妇儿，来来来，慢点慢点啊！哎，大哥，小妹子，谢谢了啊，我们走了。再见啊！慢点啊，媳妇儿，来，哎。喂。喂，欣欣啊，出国的申请批下来了。下周尽快办手续吧。喂，欣欣，听到了吗？喂，喂，你听到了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咱要这个孩子吧，钱不是问题。真的狠心，报告批下来了，让我下周就准备出国的手续。宝宝，本来都不是时候，再过几年，妈妈再要你，出国了，我放弃这个机会，我明天再跟您解释。谢谢您，再见。真的？你不当 CEO 了？不当了。不当白夫人了？不当了。你不登上人生的巅峰了？不当了。回家，养胎。哎，等等，回去学几首歌。啊，我可不要想哭了。